分享一下刚刚送来的 Red Mart 订单，除了补了一下家里用完的用品，还有一些东西是第一次购买的。第一次购买这个牌的盐焗，家里之前的已经用完了，这个比较便宜，所以尝试一下。还有家里的橄榄油也是快用完了，所以补了一罐，第一次尝试这个牌的橄榄油。买2罐 jam， 一个是 blueberry 的，一个是 fig 的，就觉得罐子很可爱，打算用完了，然后可以 recycle 一下。买了2包，一个 yellow curry paste， 还有一个 tom yum paste。这样冷冻下吃完了，顺便补一包。然后看到这个有折扣哦，所以买来尝试一下。等一下就来当点心吃。又买了一个冷冻的 croissant， 有点融掉了，快点放进冰橱。最后就是这一盘牛肉的shabu shabu，今晚就拿它来煮晚餐了。可爱哦，一人吃2个。好吃，很多 steam 在里面，甜。